一盏离愁，孤单伫立在窗口，我在门后假装你人还没走，旧地如重游，月圆更寂寞，夜半清醒的烛火不忍苛责我。要说起于谦北京摇滚协会副会长的这名头，绝对不是白给的。就算不唱摇滚，于大爷在相声里各种综艺节目里很多次应搭档郭德纲或是观众的要求唱歌，谦大爷唱歌绝对有范儿。谁在用琵琶弹奏一曲东风破，岁月在墙上剥落，看见小时候，犹记得那年我们都还很年幼，而如今琴声悠悠，我的感动你没听过。谁在用琵琶弹奏一曲东风破，岁月在墙上剥落，看见小时候，犹记得那年我。虽然很会唱，但是于谦唱歌一点都不爽快，非要郭德纲和他的徒弟们连哄带骗才肯唱。不过哥哥，我觉得就要这样，于老师唱歌才格外有看头。接下来到于谦老师了，我就不唱了，我就不唱了。唱，就这么些。于老师来一个。这个上了年纪的演员是需要掌声鼓励的。一起唱啊！一起雪包浆，一起雪包浆。全部唱完了，而且唱的又那么好，我唱什么也不出众了，不出彩了，我就只能找一邪门歪道，听过两句就唱两句，哎，就把那应付下来，也就如此而已。后来说这小姑娘唱，那大老爷们唱，多难受啊，你知道吗？就打那儿就不唱了。虽然于老师的这版《学猫叫》笑翻了台上的所有演员，在网络上成为流量经典，但是大爷说不唱就不唱了，绝不哗众取宠，因为于大爷可是能好好唱歌的。红颜向南来，对对排成行，秋在真爱，今夜不醉不还。我曾经问个不休，你何时跟我走，可你却总是笑我一无所有。我要给你我的追求，还有我的自由，可你却总是笑我一无所有。哦，你何时跟我走？哦，你何时跟我走？那天是你用一块红布蒙住我双眼，也蒙住了天。你问我看见了什么，我说我看见了幸福。能让于谦真正挥洒出魅力的，还是离开德云社和摇滚圈音乐圈的朋友在一起的时候。看这时候的于大爷多么的潇洒。谢谢谢谢你带我。谦哥帅不帅？不吃鹅蛋饿不变鹅，该吃了鹅蛋饿还是饿，麻辣广虾杂的也成不了佛，这还有点良心就挡不了魔，坚持不懈才有胜算，怎么办？按照我的习惯，小兄弟绝不能饿饭，怎么办？当我接到这个歌的小样的时候，还有歌词的时候，我的心情就跟这个歌一样，歌的名字一样。当时我拿的歌词，我就说，我怎么办？我怎么办？
台上这么多的艺术家，这么多音乐圈的大腕们，我一个说相声的站在他们的台上，我怎么办？最后干脆既然来了，一咬牙一跺脚，我就这么办吧，我就按照他的方案，我不说相声，我唱一段德云社的节目，您回头再看啊。不说相声，我唱一段德云社的节目，您回头再看，我是今晚的一个小串串。作为捧哏演员，又是郭德纲的捧哏，于谦在曲艺表演上总是很自谦，表示自己不会唱，唱得不好。其实于大爷的曲艺水平也还行，也许没有一副像郭班主一样的亮嗓子，但是他唱曲子就像他唱歌一样，特别有韵味。一个儿真冷清寒，卧红罗帐里，一个儿朱成玉碎，埋黄土堆中，连理枝抱雨摧残。昨日里阴天渭水寒，出了水滴鹅蹦儿晒在了沙滩，半悬空落下了鱼影子，民翅收领就往下牵，这鹰牵蹦肉是疼男人，棒夹鹰嘴两翅山。来这边那个好，丑吧银出见葛文玲，这都是行家，有俩行家让俩人出去。哎嗨，不景行家，这别给我派一寒碜，人家要保证出去不瞎说好吗？好，谢谢啊，大年纪的啊，谢谢葛文玲，要我就别丢人了行吗？哎，挣钱外行，哎这货来吧，好吧，咱们唱一个您熟的摔琴吧。好，哎呦嚯，前面就这么太好了，脱鸭摔琴，哎啊，嗯，好，我还没唱，哪儿就好啊？谢谢老师精彩演唱，哎，完了吧？先热个身，省得待会儿就不好意思。这不用热身，来，古代列国多奇闻。俞伯牙汉阳抚琴玉指引，巧逢钟子期对答把琴问，意气相投又把香焚，他二人分手太急，未得细谈论，约会了汉阳相会，再等来春晚。桃李芳菲，梨花娇，怎比我枝头春意恼？